60岁肺燥咳，我跟你说是肺阴虚，这润肺加强艾灸法，你们3天就能感觉咳停下来。很多人到了年纪，特别是这秋冬交替的时候，总是干咳，嗓子眼干得像冒烟，晚上躺下咳得更厉害，胸口有时还跟着疼，觉都睡得好。我见过的痛点场景太多了，很多长辈跟我说，这咳啊，这是老了，没办法，别傻了，这不是老了，是我常说的肺阴亏损，肺里津液不足了。我接诊时，很多70、80岁的老爷子老太太，干咳的脸都涨红，跟我说咳的胸口跟刀割一样，连句话都说不利索。这哪是小事，这咳啊，不光是身体难受，晚上咳得睡不着，白天没精神，见了老友都不敢多说2句，怕一开口就咳，多丢人，老伴看着也跟着担心，子女也跟着操心，这才是让人心里不好受的地方。你们要知道，肺的滋润力没了，再拖下去，肺叶就会像干枯的土地一样慢慢变阴，呼吸越来越困难。我跟你们说，严重的最后可能肺纤维化，你们想想，呼吸困难到最后要靠那机器帮着喘气，一口气都吸不进来，那日子怎么过？我讲《黄帝内经》时就说过，这是肺出大问题了。我接诊过70岁的老太太就是这样，躺在床上，面色青紫，咳一声都费劲。那时候再想补肺就难了，这你们别不当回事，小病不治拖成大病，到时候就真晚了。《黄帝内经》里我常跟你们讲，中医说肺主宣发肃降，肺啊，就像我们身体里的一把大伞，它能把吃进来的津液，就是那些滋润身体的水分，布散到全身各处。同时呢，它也能把身体里的废气往下排出去，这叫肃降。如果肺气不宣发，你的津液就到不了皮肤，皮肤就干得像树皮，人就怕风。这就是《黄帝内经》里说的肺主皮毛。如果肺不肃降，废气排不出去，那你就会胸闷，人就没劲，说话都没力气。现在你们干咳、嗓子干，就是肺的宣发肃降功能出问题了，津液上不去，肺里就干燥了。《黄帝内经》里我常跟你们讲，中医说肺主宣发肃降，肺呀，就像我们身体里的一把大伞，它能把吃进来的津液，就是那些滋润身体的水分，布散到全身各处，这叫宣发。同时呢，它也能把身体里的废气往下排出去，这叫肃降。如果废气不宣发，你的津液就到不了皮肤，皮肤就干得像树皮，人就怕风。这就是《黄帝内经》里说的肺主皮毛。如果肺不肃降，废气排不出去，那你就会胸闷，人就没劲，说话都没力气。现在你们干咳、嗓子干，就是肺的宣发肃降不能出问题了，津液上不去，肺里就干燥了。我跟你们说，针灸甲乙经里老祖宗早就告诉我们一个秘密，背上有很多穴位是脏腑的后门，我们叫它背俞穴。肺俞穴就是我们肺的后门，艾灸肺俞穴就好比给肺开了一扇后窗户，让它通通风，把里面的燥邪排出去，把新鲜的阳气补进去。我临床见多了，肺燥咳嗽的时候，温而不燥的灸这里，比你们随便吃那些凉性的润肺药，比如川贝安全的多。那些良药只会把你们身体的阳气都给伤了，越吃越虚。所以今天我教你们的第一个核心调理法子，就叫润肺加长艾灸法。这个法子你们在家里就能操作，非常简单。你们先准备一个好的艾条，我跟你们说，一定要选陈艾条，温和不燥。那些新艾条火力太猛，容易伤阳气，你们这个年纪用不得。这艾条啊，你们点着的时候，要看到它微微冒烟，然后对着穴位悬灸，别直接贴上去烧。找到肺俞穴，这个穴位在你们背上，对着第三胸椎下面，然后往两边旁开1.5寸，大概就是你们2个手指横着的宽度。不好找的就让你们老伴帮你找，或者自己稍微把手往后伸，落到脖子下面突出的第一块骨头叫大椎穴，往下数2块就是第三胸椎，它下面一点点，再往外2个指头宽的地方就是肺俞穴了。我跟你们说，艾灸的时候，把点燃的艾条悬在肺俞穴上方，注意要保持3指的距离，大概5厘米，你们别太近了，烫着皮肤就不好了。艾灸的时候，你们可以用手感受一下穴位处的温度，温热舒适才行。如果太蹭了，赶紧挪开一点，千万别勉强。我有很多病人一开始不知道，想说多久又会效果好，结果烫伤了皮肤，反而生了新问题。这都是不懂得把握火候。每个穴位9-10分钟，皮肤摸起来温热，稍微发红就行了，别灸到起泡。记住，皮肤微红就行，微微出汗是最好的，那就得气，说明药效进去了。
我跟你们说，记好这步，别弄错。艾灸过久耗阴液，你们这个年纪，单次灸肺俞穴不要超过15分钟，灸太久了，反而把你们的津液都给耗干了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这个法子，你们每周做3次，如果咳得实在厉害，可以连续灸5天。我在美国开诊所时就这么教病人，效果非常好。再给你们配一个辅助健脾祛湿的方法。中医讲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主痰之器。你们的脾胃运化不好，湿气重了，痰多了就会影响肺，加重咳嗽，所以健脾祛湿也很重要。你们每天可以喝一杯健脾润肺陈皮水，用晒干的陈皮5克。记住，陈皮性温，能健脾化湿、理气。我在《神农本草经》里常讲的，我跟你们说，要选年份久一点的陈皮，那种发乌的、味道沉的，效果才好。别买那些颜色鲜亮的新陈皮，那燥性太强，你们吃了容易上火。这陈皮，你们去药店买的时候，就跟他们说要陈年的广陈皮，那种颜色深沉、味道醇厚的才是真正的宝贝。别买那种黄亮亮的新皮子，那燥性还没褪干净，吃了反倒容易上火。先把陈皮用温水泡软，泡个20分钟，让它慢慢舒展开来，这样它里面的有效成分才能充分释放出来。这放到小锅里，加200毫升的水，煮15分钟，煮好了放温了慢慢喝。我跟你们说，记好这步，别弄错。陈皮泡前要蒸软，我跟你们说过，生陈皮燥，蒸软才不耗气。泡软是为了让它药性更好的散发出来，不然燥性还在，反而伤脾胃。这个陈皮水，你们每天喝1次，饭后半小时喝最好。另外，为了更好的滋润肺部，你们可以在艾灸之后或者每天早上喝一杯温润家常姜蜜水，生姜3片，记住一定要去皮。姜皮性凉，伤脾阳。生姜去皮后，你们可以用刀背拍扁，这样姜的汁液更容易出来，效果更好。然后加1勺蜂蜜，蜂蜜有润燥的功效。我在《神农本草经》里讲过，它能和中润肺。蜂蜜呢，要选那种农家土蜂蜜，纯天然的，没有添加剂的那种才真正能润肺。别买超市里那种用糖浆勾兑的，那不是蜂蜜，那是糖水，喝了没用。把去皮的生姜和蜂蜜一起放到杯子里，加入200毫升热水，你们冲泡的时候水温别太高，大概60度左右就行。太烫了会破坏蜂蜜的营养成分，稍微放凉一点，小口小口的喝，别喝太快，以免呛着。我跟你们说，记好这步，别弄错。生姜一定要去皮，很多你们年轻人图省事不去皮，反而把寒气带进去了。蜂蜜也不要用那种廉价的白糖蜜，那不叫润肺，那叫糊弄自己。现在你们明白了，干咳无痰，嗓子干得像砂纸磨，这就是我常说的肺燥。如果咳到胸痛，那就是燥邪伤到肺络了。艾灸肺俞穴就是温润去燥，把肺里的燥气慢慢赶走。还有些人不光是咳，还总觉得爬个楼梯就喘气，说话都没劲，这就是肺气不足。中医讲气虚久了必生寒，你们肺气不足了，身体就会感觉冷，更容易感冒。艾灸肺俞穴，它不光能润燥，还能补气温阳，比你们随便吃那些补气的参汤安全得多。那些参汤如果吃不好，反而容易上火，把身体补堵了，这都是我临床上见过的。你们别以为这些老祖宗的法子慢，我跟你说，效果快着呢。短期按我教的润肺家常艾灸法和温润家常姜蜜水，你们会发现1到3天，喉咙就不那么干了，胸口不发紧，干咳也减轻了，晚上不那么容易咳醒了。这是肺气开始宣发，津液慢慢上来，肺燥在缓解。我很多病人都这么说，感觉一下子舒服很多。中期坚持1周，你们会发现晚上睡觉咳嗽的次数明显减少了，甚至能睡一个整觉。爬楼梯的时候也没那么喘了，说话也有劲了。很多长辈，特别是平时说话声音都不大的，喝了我的姜蜜水，灸了肺俞穴以后，3、5天就能感觉到说话体气足了，嗓子不哑了，跟老伴唠嗑都能多说几句。以前怕咳不敢多说，现在能顺畅交流，心情都好了。我接诊过一位65岁的李阿姨，她之前咳得连买菜的力气都没有，按我教的做了不到1周，就能自己去菜市场逛一圈了。回来还给我打电话说，李医师，我现在都能敲碱半天不喘气，真管用，这就是肺气补上来了，人精神了，这是肺的速降功能开始恢复，肺气足了也能把湿气运化掉一些。我病人反馈，这才是真正调理到的根子上。长期坚持1到2个月，
你们会发现整个人的精神状态的变好，皮肤也开始变得滋润，不再那么干燥怕风了。最重要的是，你们会觉得呼吸顺畅，不咳，胸不痛，再也不用担心肺会像干枯的土地那样变硬，能够大口呼吸新鲜空气，生活质量大大提升。我见过不少长辈照好的，又能出门跳广场舞，又能和老伴出去旅游了，身体硬朗，比什么都强。当然，我跟你们说，虽然艾灸是好法子，但也有讲究。中医讲阴虚火旺者忌灸。如果你们手心发热，晚上睡觉出盗汗，夜里咳得特别厉害，那很可能就是阴虚火旺了。这种情况下，灸肺俞穴反而会加重燥邪，让你们更难受。如果是这样，你们就别灸了，改用我教你们的按揉肺俞穴，或者用5克麦冬泡水喝。麦冬是滋阴的，适合阴虚体质。还有艾灸的时间，我跟你们强调过了，50岁以上的人单次灸肺俞穴不要超过15分多。灸完了，记得喝200毫升的温水，千万别喝冷饮，冷饮会伤阳气，把艾灸的效果都抵消了。我跟你们说，记好这步，别弄错，错了乱灸一通，或者灸太久，反而伤了阴液，得不偿失。如果你们实在怕碍眼，或者家里条件不允许，也可以用按揉肺俞穴的法子，用拇指按揉背部第3胸椎下旁开1.5寸的肺俞穴，力度以感到酸胀为宜，别太用力，也别轻轻摸，每天按揉2次，每次3分钟。这个法子我跟你们说，记好这步，别弄错，错了按成足三里，足三里是胃经，不对症，肺燥化不了。我见过按错的病人白费力气。今天我教你们的润肺加强艾灸法，记住用陈艾条，距皮肤3指远，灸肺俞穴10分钟，再配合健脾润肺、陈体水柔温润加长姜蜜水，这都是家家都有的材料，零门槛。这法子中从《黄帝内经》和《针灸嘉义经》里传下来的，我临床接诊40年，验证过无数次，能把你们肺里的燥邪赶出去，把津液补回来，真正从根上把这恼人的干咳给治了。别再被那些表面治疗骗了。记住，你们身体好，